这个抓不住嘞，它冲不嘞，是不是？哎呀！要是对，这个牛被铁丝缠住了，所以要把它套起来，把铁丝拿掉。我操！啊！多路，对呀。嗯。我牛，我太难了，这个。没成汤了，来。这个力气大的，这个是最大的嘛，是不是？这个牛难处理了，后面这么多铁丝缠住了，不知道是怎么弄的。小心哦！啊，就点了。哎，你这挺久的。哦，这个是青山，这个，哎，
呀，嘿，呀，哦嘿，呀，あとは下地全部かい。それでもあ。全然入る。哎，它可是不老实嘞。最大的一个公牛，铁丝缠住了。小心手啊！前面脚掉了嘞。走吧，真的，对吧？那行吧，就。有。哦，咱也不懂。哦，总算可以了，解开了嘞。哦，也行。也行啊。行不到。哦，总算弄好了嘞。